儿小妹都听说新手的钓鱼玩家有新手大礼包，那九妹呢正好也是第一次钓鱼，那总不能空手而归吧？那至于这次能不能吃饱，就要看这个新手礼包到底有多大了。那我也是非常期待的，走吧，我们去试一下。哎，九妹，你还没挂饵呢？还能不知道？我这是在测试水深，调整浮漂的位置呢。OK。好，我觉得这个位置就差不多了。今天为了打窝，我还准备了玉米，希望小鱼们能够喜欢玉米，抓紧时间来我这里吧。饵的话，咱们也用玉米吧，听说用玉米能够钓到大鱼。Later。走吧，看来这一池没有鱼了，咱们再换个地方试一下吧。你看，那水面上动了，这里绝对有鱼。再换几颗新的玉米，小鱼们千万不要让我空着手回去。第一次钓鱼就空军，那可真的是太丢人了。哎，动了，好像真动了啊！我估摸着这绝对是条大鱼。毁灭吧，赶紧来！这个鱼好重啊，我估摸着得有个2、3斤。原来钓鱼界真的有新手大礼包，这在钓鱼界算什么水平呢？哎，不管了，有点馋了。一会儿啊，直接在这把它简单处理一下，咱们直接把它给烤了，吃点新鲜的。这个鱼已经烤上了，我们要多沙油，多翻面，要不然很容易糊。烤到焦黄就差不多了，然后我们再撒点孜然、辣椒面。撒点白芝麻就可以了。看九妹烧烤技术怎么样？我先来浅尝一下。表皮有点酥，肉质是真的嫩，巨好吃。还是自己钓的鱼香啊！期待下次钓鱼，希望自己下次可以钓到一条更大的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了，希望各位喜欢钓鱼的这些钓友们以后也可以钓到大鱼。我们下期见吧，拜拜。